这里是西藏最神奇的地方。来西藏，我可以不去拉萨，但是一定不能不去墨脱。虽然之前已经去过了2次，但这次还是忍不住进去看看不收费的墨脱会是什么样。即使仅仅2个月不到的玉三在路上交代了，即使等了3年的派墨公路依旧不能通行，即使狭窄的道路不能拉着房车进入，即使对它的一切已经不再好奇，但这条世界最深的峡谷还是一如既往给了我无限的惊喜与感慨。从仅有2700米的波密出来，便一路与绿树为邻，雪山为伴，在无数白色雪峰的注视下，海拔不断攀升。虽然此时路两旁的风景已经可以让无数人叹为观止，但我知道惊喜还在后面。当我们来到嘎隆拉雪山脚下，虽然此时海拔仅有3700米，但是一望无际的雪白再一次震撼到了我。这里也是整个扎莫公路的最高点。如果你不理解为何这条公路修了整整38年，那么四周高耸入云壮丽的雪山会告诉你答案。半山腰的嘎隆寺300年来日复一日凝望着对面层峦的雪峰，想往前走走，但我发现今年的雪格外的深。在过膝的雪原上，虽然步履蹒跚，但心中却热情似火。直到冰冷的雪水灌满靴子，我才依依不舍地走出这一望无际的白色世界。离开嘎隆拉后，大自然的魔法即将显灵。这座横穿雪山的隧道长3310米，是它改写了墨脱不通公路的历史。我的一位朋友称它为魔法之门，因为出了隧道后，大自然神奇的力量即将带给我们奇幻的体验。狭窄的公路在雪山上蜿蜒曲折，一路海拔急剧下降。此时依旧被四周童话故事一般的雪白包围着，曾经的游客大厅现如今已经没了人烟，厚厚的积雪已经将停车场掩埋。公路在无数笔直的参天古树中穿梭着，多彩的高原杜鹃在一旁盛开的正艳。虽然墨脱免费了，但是路上还是和从前一样，看不到多少游客，因为这里注定只属于不随大流、懂得审美的旅行者。一路上大大小小的过水路还是和从前一样，需要我们胆大心细，缓慢通过。边走边脱衣服也成了这条公路上的一大特色。当雪山逐渐远离我们的视野，我脱掉了我的冲锋衣，而当出现了长满巨大叶子的香蕉树，我脱掉了秋裤和羽绒服，因为大自然的魔法此时已经显灵。一转眼，我们进入了本不应该出现在西藏的气候里。这一路海拔急剧下降了近3000米，从冰封的世界第3极，一转眼来到了长满茂密植物的热带雨林。而这所有的一切仅仅是2-3个小时里发生的事情。如果你的朋友在车上睡着了，我想当他再次睁开眼，一定以为自己到了海南。墨脱就是这么的神奇。每次来到县城的第一时间，我会去山顶的博物馆。1年前站在这里，可以穿着短袖看着远处的雪山和幽深的峡谷，而现如今这些热带植物已经完全阻挡住了视线。曾经一路上需要通过4个检查站，而现如今只剩了80K 一处，效率提高了不少。小县城似乎没什么变化，多走2遍就可以不用导航。路上的大货车们还是会一如既往的给后面的小车主动让路，这一切都是这条路上不成文的规矩。其实县城只是我们的落脚点，除非下雨，它才会变得云里雾里，像一座天空之城。墨脱的神秘与壮丽，在这117公里的公路上已经为我们展现的淋漓尽致。一天有4季，10里不同天，这句话我想只有在这里才真正配得上。视频的最后，我还是像前几次来到墨脱一样，激动的心情难以平复，只能继续用那句话来结尾了：世界只有一个墨脱，而墨脱拥有整个世界。我是杨帆，219的路上，墨脱一定不要错过。